总是叽叽喳喳的叫，但是你们发现了吗？好像一到晚上，麻雀就不见了耶！一到晚上，麻雀就不见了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妈妈，为什么？是 A 吗？麻雀都躲在家里开 party， 不出门，所以看不到。还是 I 呢？因为麻雀怕黑，所以一到晚上都躲在家里不敢出门。该不会是3吧？白天一直叽叽喳喳的叫，喉咙都哑了，所以晚上要在家好好休息。这些答案都不对哦。妈妈，为什么？正确答案是麻雀一到晚上就看不见，所以晚上都不出门。哦，我们的眼睛里有2种特殊的感觉细胞，一种是在强光下发挥作用，另一种是在夜晚中发挥作用。而麻雀缺少了夜晚中的感觉细胞，所以一到晚上就看不见，只好躲在鸟巢里喽。哦，晚上看不见，才不敢出来乱飞，很有趣吧？世界上为什么有那么多有趣的事呢？妈妈，为什么？大家知道这是什么吗？是猫咪。没错，是猫咪。但是你们发现了吗？猫咪有长胡子呢，就长在脸的2边，长长的胡须。猫咪有胡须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妈妈，为什么？是 A 吗？因为猫咪都是公的，所以会长胡子。还是 I 呢？其实那不是胡子，是猫咪生病了，正在做针灸治疗。该不会是3吧？猫咪留胡子是为了要钓鱼。这些都不对哦。让我来告诉大家为什么。妈妈，为什么？猫咪的胡须是很重要的感应器呢。哦，猫咪胡须的长度跟身体的宽度是差不多的。在猫要进入一个狭窄空间的时候，会先用胡子量一量，如果会碰到胡子，表示这个地方是过不去的。而且猫咪的胡须也可以用来感觉风、湿气和平衡哦。哦，猫咪少了胡须就不妙喽，会抓不到老鼠哦。大河马、小斑马，跳跳舞啊哈哈！大飞呀，小青蛙，唱唱歌呜啦啦！大家来探险，发现新体验！呜哇哈哈哈，世界真奇妙！大河马、小斑马，大飞呀，小青蛙，大家来探险，发现世界真奇妙！岛上水母飘啊飘，跳跳舞啊哈哈！大岛金鱼划呀划，喷喷水哗啦啦！大家来探险，发现新体验！叽里咕噜，叽里咕啦，世界真奇妙！世界上为什么有那么多有趣的事呢？妈妈，为什么？大家知道这是什么吗？是果树。答对了，常吃水果，身体会变得很健康哦。不过你们知道吗？为什么水果熟了之后，果子会掉下来呢？水果熟了会掉下来，
是啊，为什么水果熟了之后会掉下来呢？妈妈，为什么？是A吗？因为树不小心打了一个喷嚏。还是爱呢？因为有人想吃水果。该不会是3吧？水果为了打牛顿的头，让他发现地心引力，所以才掉下来的。这些答案都不正确哦。妈妈，为什么？水果会掉下来，是因为把水果和树连接在一起的果柄老化了，所以水果才会掉下来的。把水果和树连接在一起的是果柄。当水果成熟的时候，果柄也会慢慢的老化，直到没办法再支撑水果的时候，水果就会掉下来了。世界上为什么有那么多有趣的事呢？妈妈，为什么？大家知道这是什么吗？是鱼。答对了，鱼游来游去，其实是为了找东西吃呢。不过，你们发现了吗？鱼没有眼皮耶。那它们要怎么闭上眼睛睡觉呢？要怎么闭上眼睛睡觉啊？大家赶快想一想，鱼睡觉的时候要怎么闭上眼睛呢？妈妈，为什么？是 A 吗？鱼睡觉的时候都要戴上眼罩才能睡觉。还是 I 呢？只要贴上假的眼皮，就可以闭上眼睛睡觉喽。该不会是3吧？鱼是瞎子，它根本看不见。大家都答错喽！妈妈，为什么？鱼不需要闭上眼睛就可以睡觉了因为鱼没有眼皮，所以我们很难发现它什么时候在睡觉。其实鱼不再游来游去，只有尾巴微微的摇动，那就表示鱼在睡觉喽。所以呀，鱼睡觉的时候是不用闭上眼睛的。大家了解了吧？蹦蹦